炎炎夏夜，你睡前会开空调吗？是整晚运行，还是定时几个小时？我的习惯很固定，睡前设定3小时的空调。空调遥控器会记录下这个设定，第二天按下定时按钮，定时时长不变。然而那天回到家，我注意到遥控器上的数字变成了4个小时，和我每晚定下的时间不同。我是个疑心病很重的人，第一反应就是有人在我不在时进过房子。毕竟我搬来这个房子才1年多，从没换过锁，而钥匙还在前任租客手里。那人租约没到就突然消失，外面传言他欠了债跑路，房东在没结束合同的情况下便将他低价出租。许多人担心前任租客突然回来会发生纠纷，但当时囊中羞涩的我实在顾不了那么多。我仔细检查了大门、窗户，没有任何被撬动的痕迹，甚至在门口装了个摄像头，但几天过去，什么也没拍到。我安慰自己，也许是我睡着时压到遥控器了，只是自己不知道罢了。渐渐的，这件事被我抛到了脑后。直到今天，在公司茶水间，我无意中听到同事在聊一部新上映的电影，讲的是一个凶手躲在受害者床底，整整潜伏了好几天。我的脑海里闪过一个可怕的念头，如果我的房间里不止我一个人呢？下班后，我疯狂地搜寻家里的每一个角落，床底下、衣柜里，所有能藏人的地方，但最终还是一无所获。正当我想着要不要今天晚上去睡酒店的时候，手机收到了几条信息，是房东发来的。小陈，你前几天不是说空调制冷不太好吗？我之前白天让师傅上门去修了，忘了提前跟你说，不好意思啊。看到这条消息，我长长的舒了口气。原来如此，空调遥控器原来是维修师傅调试的。我安心躺下准备睡觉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白天胡思乱想的原因，我总觉得黑暗里有人在盯着我。我睁大眼睛，黑暗里似乎有一个人形轮廓，越来越清晰，越来越近。我心脏一紧，猛地打开灯，什么都没有。刚刚那个人影不过是衣柜旁边墙上的一幅画，几根树枝组成了一个大致的人形轮廓，在黑暗中很容易让人看错。那幅画从搬进来的时候我就觉得有些阴森，今天更是看得我有些心里发毛。于是我给房东发了条短信，房间里那幅画看得我有点害怕，你明天来把它运走吧。令我不安的事情都被解决了，我很快就进入了梦乡。